那么这里是60多块钱的盲盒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邢罗。最近不是剩菜盲盒特别的火吗？就是店家把来不及售卖出去的07食品啊，再次打包然后贩卖出成盲盒。我觉得蛮好的，因为它很环保，然后又很便宜嘛。我已经提前预约好了几家店，然后但是它不支持那个线上购买，它只能线下去取。我觉得线上的话可能是会怕被有心人给利用吧，所以我们现在过去取一下吧。你好，我是来取那个剩菜盲盒的。1972。哇，好多吃的。这些吗？谢谢。比我想象中的要多很多哎。有没有就是一种可能，就是他看着我举着一个相机，然后给了我很多。不过我看那上面确实有很多那个没有卖出去的，也可能是我来的比较早，现在才7:30，因为他取餐时间点是有要求的，很多都是在8点之后甚至是10点之后才能取。不过去的越晚的话，你应该捡漏这个概率就越大，因为很多可能要过期临期了嘛。那么我们现在去第二家。你好，我来取那个盲盒。你好，我是来取盲盒的。你好，取魔法袋，3823的，谢谢。那么这里是60多块钱的盲盒啊，那么这里每一份都是11块钱，然后它原价每一份是30到33元，也就相当于打了4折，45一下，不要钱呀。我们先从这份开始，这一份叫做松酥条，另外一份它叫做原味松塔，它的生产日期是8月12号，保质期总共35天。它是外面一层酥脆的皮，然后里面是那种肉松。还可以，它很多的油脂，喜欢吃肉松的可以试一下。这个看着有点像那种蛋黄酥啊，应该很酥软。它很酥脆，然后上面有一层那个什么瓜子仁还是扁桃仁，尝起来奶香十足的。第二份，这个就没有显示它的生产日期了。一个肉松卷、蒜香法棍、披萨面包，先来尝一下，这很像披萨的。就是大家平时甜点店会买到的那种，但是不同的是它会更甜一点。这蒜香法棍里面是有那个黄油的。哇，小飞棍来了，小飞棍来了。它的蒜香和黄油味非常的重，但也确实和法棍一样硬啊，好像没它硬，但也蛮硬的。哇，我以为它只是表层有一层肉松，它里面夹心也有肉松，哎，不错。这三样东西11块钱，你觉得值得吗？第三份，这家给的都是一些甜点啊，一份芋泥雪贝，一份奶酪芝士，一份提拉米苏，感觉不亏啊。我感觉这三份如果11块钱味道还可以的话，那真的血赚啊。一份奶酪芝士，哇，它入口很绵密，入口即化，但奶酪和芝士的味道并不是很重。来尝一下这个芋泥雪贝啊，做的跟个小蛋糕似的。哇，这个好吃啊！它上面撒的那层白白的应该是奶粉，它不是那么的甜，所以导致那芋泥的甜度更为的突出，而且它芋泥味蛮重的，蛮好吃的。这个是提拉米苏啊，但我其实不吃甜品的，所以我不知道这个提拉米苏外面卖多少。哇，它可可味好重啊！它入嘴之后口感层次很丰富。不行，交给专业的吧。你来尝一下，味道怎么样？好吃啊。就这两个字。对啊。OK。最后一份，哎，这两袋里面，哎，这个真盲盒，这我都不知道它里面塞了啥。那么这个就是普通的鸡蛋糕啊。确实入嘴还蛮干吧。这个是什么呢？里面有3块这个月饼。不知道是什么馅呢，哇，蛮好吃的，里面有榨菜和鲜肉，那个榨菜在里面打辅助打得很好，一点都不喧宾夺主，肉味很香。我不看，你们看一下这是什么？肉松小贝吗？
啊，就很普通的肉松小贝，但是它会偏甜一点。然后里面总共是两个，那么这里11块钱，你觉得值不值？然后这是超大一份的那个剩菜盲盒，因为我刚刚看见了它那个套餐还可以选25块钱的，然后它就直接给了我超大一份的那个提拉米苏。然后这两个味道应该是一样的，这个要更大一点。那么以上加起来总共应该是68块钱，而我自己认为这个性价比还是蛮高的。